嘉义市有一个资本偏远的游民收容中心，经过整修了后，去年有在地创生团队来遮进驻，嘛成立青年实验室。最近举办活动，希望请少年人来遮创业，做伙发展旧社区。表演团队穿学生家己设计古早衫，边仔有结合社会议题创意单。嘉义市的青年创新团队邀请无共会所的人，做伙用行动来关心社会议题。它是有不同社会议题的面向，包括银发，包括很年轻的人，包括他是嘉义大学学生，或是他已经出社会这样的学生。所以我们希望可以有更多不一样的多元的人，可以出现在有事青年实验室。这个有事青年实验室的空间，原本是趴乡的游民收容中心，经过市政府的整理了后，伫去年正式启用。今麦550平的空间，嘛用来服务15岁到30岁的少年朋友，将做学校以外的实验基地。只要对社会有益的，我们希望让每一个世代的人在这个地方尽情的表现你自己。青年实验室是可以有这个机会去提出这样子的看法，然后成为嘉义市的城市发展过程之中一个很亮眼的一个声音。为了辅导青年创新团体参与公共事务，将嘛要举办青年创意行动比赛，鼓励提出青年共创甲老空间创业等等的方案。市政府嘛提出40万的创业奖励金，望起因新创公司发展特定的旧城区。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。